欢迎收看《台湾最前线》，我是许中江。香蕉产地价格崩跌，高雄旗山蕉农组成自救会，喊出“韩国瑜下台”，引发震撼。高雄农业局官员说，价格下跌是因为爆量，但是蕉农说，这产量比去年少将近五成啊，价格竟然下跌，到底问题出在哪里？是不是有菜虫在操控价格？这些盘商背后是不是有恶势力，甚至是政党介入呢？而喊出帮助农民找出路的韩国瑜出访新马刚回国，不断宣传说他争取了多少订单。问题是价格这么低，农民有赚到钱吗？还是被剥削？其实是在帮盘商赚大钱。说要避免剥削，这个盘商剥削，结果呢？韩国瑜当过北农的总经理，会不知道是谁在操纵价格，还是只出一张嘴？那当初投给韩国瑜的蕉农，是不是后悔了？而被韩国瑜痛骂的农委会主委陈吉仲昨天南下了解，有没有帮蕉农解决问题？这横跨蓝绿政府的农产下价格崩跌不断的上演，到底有没有办法用制度来解决，创造三赢呢？相关议题我们一起探讨。首先介绍今天来宾，在我右手边第一位，民进党新北市议员李坤城。中江好，大家好。再是高雄旗山蕉农自救会发起人吴冠毅。大家好。再是资深媒体人钟年晃。中江好，大家好。还有国民党文川副主委黄子哲，哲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政治评论员汪建明，大家好。政治评论员张明佑，祝请大家平安。好，我们先来看到这高雄市长韩国瑜出访，拼货出去，但是家里有农民高喊要他下台，来看 VCR。反对联垄断，抗议！反对联垄断，抗议！陈吉仲下台，韩国瑜下台，拉起红布条，挥着小旗子，两百多位蕉农聚集要组自救会。因为不满现在香蕉收购价格太低了，冬蕉这个价钱拢平均在25至35，顶十几块，太恐，就会恐怖啊！十几块农民巴肚真正下台。中盘方啊吼，伊若大家联合开，卖你嘛十块，卖你嘛十块，卖你嘛十块，对不对？啊，你蕉农挂出来啊，要安怎？搁再五块你嘛爱卖呢？蕉农直指问题出在有一群盘商联合垄断，压低收购价，却拉高出货价，赚取中间价差。本身也是盘商的吴冠毅，曾经因为看不惯其他盘商的做法，以比较高的价格收购香蕉，却遭人打伤。这回他站出来带头，直接点名高雄市长韩国瑜没有落实竞选承诺。抱持着希望去支持你，就是因为你一直强调你担任台北农产总经理，这个是你的专业，你肯定会帮农民找出路、找活路。可是当事情发生的时候，你却不闻不问。香蕉如果价格太低的话，量太大的话，我们会优先来推销香蕉。市政府这边能做，一定会帮蕉农，一定会的。我们不可能会忽略了某些的农民，那是不可能的。我们照顾农民跟渔民的决心不会改变的。韩国瑜显然还是认为香蕉爆量导致价格下跌，但对产地蕉农来说，却认为这是盘商操弄的结果。事实上根本就没有爆量的问题，私底下跟其他的盘商，他居然讲现在产地爆量，明天可能直接杀到10块，就这样他一直渲染，以后真的产地价格就有10块、11块、12块、13块的都有。目前高雄市政府一方面函请公评会介入调查，一方面要打开行销通路，毕竟香蕉的问题没解决，接下来恐怕还有其他农产品同样会受制盘商。好，我们看到这个香蕉的产地价格崩跌，到底是谁在剥削蕉农？我们看到这个上蕉出现的这种剥削的价格，就是一公斤只有10块钱，那下蕉的部分呢，一公斤是4块钱，这么低的价格，大家想也知道，那绝对是不符合成本。问题是盘商还说这个预告说价格还会更低啊。我们说一般这个农产品会下跌的原因，通常就是产量爆量。但问题是有吗？我们看到蕉农就说了，其实香蕉的产量比去年还减少了将近五成，那没想到价格竟然是反跌6成。那我们看到高雄市政府的官员他就说了，哎，这个价格下跌是因为这产量过剩啊，也请公评会去彻查啦。那这农委会主委陈吉仲昨天也南下去了解，他就说了，在去年检调已经介入调查，但因为引起了许多的社会问题，仍在调查。那他们也说是请公评会去查查有没有联合垄断。那这个引发所谓的社会问题，就让大家联想到底什么是社会问题？是黑道吗？还是有什么样的势力介入吗？那因为我们看到，其实去年香蕉价格就有崩跌的情况，那当时就有盘商是用比较高的价格去收购哦，结果就被打。感觉上到底是不是有所谓的黑道，或甚至什么样的政治力在介入呢？来，先请教这个
冠毅兄，是你的了解，现在的香蕉价格有没有稳住？香蕉价格是肯定100%一定稳住，而且我觉得它还有上涨的空间，还有上涨空间。因为为什么？所以已经没有那个10块钱了。没有，现在应该10块钱应该是没有了。没有了。可是我是说，还是可能会有部分盘商价格压得很低啦。嗯。那我们现在收购价是18元。哦，那因为我之前呢，这个香蕉的这个价格哈，我从这个，在这个2月12日哦，他们预告说这个价格呢会滑落到这个15块以下，哦，叫农民要巴结一点，那不然你觉得价格低，你就离开这个香蕉的种植的圈圈。哦，那一天开始就叫蕉农不要种了。对对对，那一天开始，我的收购价就是20，上蕉20，然后下蕉10，然后在这个2月13日的时候，那我的上蕉收购价就是18.9，然后我一直维持这个18.9，18.9，维持到什么时候呢？维持到2月19日，2月19日，他们在2月14日在他们盘商的群组里面，哦，他告诉这个盘商说，哇，这个产地爆量啊，啊，2月15日要开10块，直接杀到10块。那当时2月15日确实就开始有收10块的这个盘商，那我们这个价格还是维持住在这个到2月19日都是18块。那2月19日，因为我们那一天的收购量1300多件，那小弟的催熟设备我只能承受到1100件左右，这个量我已经没有办法承受，所以我不得不降温。那你的价格等于是跟其他的盘商是在做抗衡哦，他们说会更低嘛，是不是？那你现在的说价格你已经稳住18块，是因为这个也不能说抗衡了，因为我也没有那么伟大。事实上，我就是不够卖，这个就是很好卖，需求就很大。甚至这个我们这个水果专卖店哈，还有那个连锁的很多家都跑来找我说还有没有货，就根本就没有货，它的需求就不够。那硬要讲说爆量过剩崩盘就没有那个事情。哦，那确实，如果说我们在同样的市场哈，都在台湾，那同样我们在收香蕉，那他们收10块，我收18块，照道理讲，我的厂一定要爆掉了，没有办法运作了。是，大家都跑来叫，因为就没有那么多货量嘛。那我们也去做调查。那奇怪了，那官员为什么说爆量？包括韩国瑜也说爆量，我不知道，我觉得就两个原因嘛，一种就是真的草包不懂，那一种就是可能是一伙的吧，不然我要怎么讲？一伙的，那确实就没有量啊。我们私底下在跟他们那些官员讲，我讲阿里奶龙被这么重阿里讲，我阿里得边名有无哈？你都无善良，你来别讲爆量。对，伊讲有无？可能有当时啊读册人哦，看数据啦，唔捌啦，无了解啦。你无了解，你都卖我白讲话啊！你做什么官啊？对不对？你都卖做农业局啊？你当初困倒啊？你们那里当我别讲话，所以爆量根本都不爆量啊！如果说真的有爆量，那我们自救会哦，抗一个几天，哇，整个产量就锐减，然后那个价格就起来，我们有这么省吗？但问题是，恐怕如果说啦，韩国瑜不知道，那底下官员提供给他的数字是爆量，那问题也很大啊。韩国瑜也不可能不知道啊，他担任台北农产4年的期间，他是干什么的？他当然知道啊，这是他的专业，拜托。有些时候我觉得他哦，这各方面他的这个农产的专业，蔬菜水果的专业。简直是台湾第一人啊！他是销售高手哎，是不是？那他跟盘商有什么关系吗？还是因为他出身北农，那个体系、那个结构他完全了解？他结构他100%了解嘛？如果他不是这个张荣卫家族去让他推荐，让他担任台北农产总经理的话，他根本就没有办法去担任台北农产总经理，这是事实啊，是不是？那怎么会得到这些这个常务董事的支持呢？根本就不可能嘛。那我讲的大胆一点好了啦，我可以说那是共犯结构吗？问号。因为我为什么哈一直在今天以前哈我都不要这样讲，是因为我一直在等。我就说我一直跟他讲，我一直跟这个农业局相关人员讲，我说你就讲话就好了。为什么你一盘螺肉旗津卖550，你农业局你社会局你什么局你市长你能介入他卖多少钱吗？你能介入他卖300块卖200块吗？你能干涉人家卖多少钱吗？定价是商家的自由，你能干涉吗？你都讲话了，你怎么讲？你说如果这个刻意哄抬物价，然后这个造成呢消费者却步，你要推荐建议那个不列入推荐名单，你要建议不列入推荐名单，我听得非常清楚，我觉得这太棒了。对，农民被剥削，我们台湾每天要消耗100万公斤的香蕉，平均来说啦，哦，那现在是香蕉的销售最好的时期，最好的时间啦，那100万公斤等于，如果你差距5块钱，就是500万，农民直接的收益哦，这个没有什么任何成本，是直接收益就500万，如果10块钱就1000万。1000万如果一个月就是3亿元啦，拜托天啦，你去这个马来西亚、新加坡，你接了2亿
意向书不知道什么时候要出了货，那些还有成本、包装费用、种植成本，你到底农民效益是多少钱？不知道。可是这个直接是农民效益的，你不讲话就是不讲话。是你硬要说产量过剩，你硬要说爆量，你这不是真的是你是草包吗？到目前为止，韩国瑜也都没有帮你们蕉农说怎么解决吗？到现在他还是说过剩啊，他所谓解决就是说哦，今天就是。有一个新闻，昨天他在这个媒体上面讲、哦、今天那个新闻也有出来，就是说、哦、他现在要帮助这个蕉农啊、哦、因为旗山这个产量过剩啊，香蕉产量过剩，他有这个200多万的订单啊，那价格他要把它拉到17.5元啊，是不好意思啊，我们昨天就收18，你都收18，他拉到17.5元，我觉得好好笑哦，好好笑、哦。那我再给各位看一张图哦，他们是一直在放消息的哈、哦，说要把这个价格预告要崩盘了、啊嗯，我是一直在放消息说价格会往上涨啊。我在我们那个水果家族的群组里面，然后我就告诉我们的农友说，星期二香蕉收购价16.8元，把消息放出去，让其他盘商在星期一就把价格涨起来，谢谢。那是我是星期六预告、嗯，我星期二要涨价。是，然后呢，这个哦，这你那边是努力的拉抬价格，对，我在2月27号哈，我就说这个。各位大大，明天价格18元，把消息放出去，让其他盘商把价格拉起来、嗯。谢谢大家。是，为什么我要把价格拉起来啊？事实上，我就很好卖啊，嗯，我就利润就很好，我货源就不够啊、嗯。因为我这个价格拉到18元的第一天，我才收600多件。好，那请看一下我刚才这个板子，你的价格，这个价格应该算是一个合理的价格，就对。对啊，就让农民可以接受的价格，对，比之前高。结果我的这个收购量，你看16元，还有。744加148的 B 胶，总共还有900多，结果拉到18元才600多，加 B 胶才600多，那就是没有产量嘛，就是没有货嘛。是，你硬要这样讲，我之前在其他的节目跟那个就是政论节目跟全国观众报告说，我收不到货，我是为了保护农民，不要让其他人认为真的爆量，我这样收不到货吗？一天至少都30000公斤，我收不到货吗？结果你们攻击我说我收不到货，是为了怎么样？就单纯攻击啊，就是你就垃圾啊，你就不良盘商啊，吸血啊，所以农民人家才不愿意交货给你啊、嗯。我觉得我们政府是怎么了？嗯、居然还有一大堆网友，还有一大堆乱七八糟的媒体拒买什么水果家族。嗯、我之前6月份开始，我上节目，我从来没有推销，没有说跟那个任何媒体说我的店名是什么，我店开在哪里，我港口批发市场在哪里，因为拍谁，我不免宣传，我行李本来就做好了、啊嗯、我为的目的是不要模糊焦点。为什么？因为联合垄断抗议的事情，实在对我们农民这个造成的巨大影响实在太严重了，而且我们农业从此会一蹶不振。为什么我们香蕉的外销市场节节败退？很简单嘛，因为农民他所得到的效益根本都是赔钱，赚一点点赔钱，都是在那边缘。他怎么有那个资金和精力，还有那个心情去把品质顾好？冠兄，那个价格压得这么低啦，那他在转卖。是不是可以卖更高？哦，这个是不是？这个就是说，这个就是说这样的一个手法，它的杠杆操作就很简单了、嗯。比如说，我现在我的批发价哈是这个360，当时是收14元的价格，这样我利润就很好了嘛。嗯，啊，比如说他们批发价就550，他批发价拉起来，那消费者就却步啊，店家不会赚钱，他就少买啊。嗯、那少买以后，他的需求量不大，他产地价格就压得更死啊。嗯、人家种辛苦种，他要承担风险。哦、他要花成本，他要用时间、嗯，他要流汗，结果他交到你的手上，他一直在想说能不能固本、固成本，嗯、是他甚至连获利都没有、嗯。结果你一转手，人家交到你手上100多块，你一转手赚200-300元一件货、嗯，你干嘛想恶钱？这样你还要压、嗯，你要压什么？是不是？但是韩国瑜刚上任的，不是应该帮农民解决问题，不应该让盘商做这种事情啊？其实、哦、我真的是。真的是觉得如果哈韩国瑜你真的拢无要听人建议，无要听人讲哈，我甲你保证，我即马我来保证，你绝对是有无哈全国有史以来政治人物第一个有无哈抢上紧的，阿嘛是落上紧的。嗯，哦，啊国民党有无从头至尾我拢唔捌批评恁，是因为我感觉韩国瑜是韩国瑜，国民党是国民党、嗯。啊，如果恁若拢要甲伊白斗阵有无，啊国民党绝对对你死。我给你保证。哎、嗯，冠毅兄，你的这个看法是代表其他那些支持你的自救会那些蕉农的心声吗？这不止啊，不止。我最近哈，我来自全国各地的这个朋友，不认识的、认识的，他们都跟我讲，我不是有本哈，
无了解，我唔是未生气，我只不过是点点唔出声啦。啊，恁真正有无吼？卖有无？韩国的电视台，恁遐人吼，真正卖拢感觉黑白讲有无？啊，别管遮有无吼，故意的台湾人也讲啦。哦，咱讲真咧，真正足也讲啊。因为你是觉得这个去年支持韩国瑜，现在后悔吗？我当然后悔啊。我本来就是这样子啊，我觉得民进党做的不好，我就批评他嘛。啊，韩国瑜做的不好，不能批评吗？嗯哼。那批评的目的是希望他改进呐、啊，结果变成、欸、你要抹黑我、哦、你要抵制我、哦、欢迎、嗯哦、你这里卖呗，哎，无、欸、差啦，哦，你弄卖呗，我无差，我心里有个这里完了、okay。好，当然就是说，蕉农碰到这样的情况，其实我们的政府是应该要提供帮助啦。那因为农委会主委陈吉仲昨天也去这个南下了嘛，那到底帮助有多少？冠宜兄是不是给大家说明？这个哈、哦，主委哈、哦，我觉得他这个想法和这个我们现在实际的状况。他提出了这个非常重要的两点，就是之前我一直在呼应，我说、欸、我本身是盘商嘛，那在这个外销政策上面盘商就不应该获利。那这个主委陈吉仲先生呢，他当场答应现场的农民说，如果你们有办法种出符合外销规格的香蕉，那么农委会这边呢答应以一公斤30块钱跟这个就是水果家族收购、嗯，那这个我就当场跟一公斤30块，这算是保证价格，保证价格，保证价格，这算是蛮高的价钱了、啊，蛮高，农民都很开心了。是哦，那我就跟农民讲，我是说我们这个包装费用只要3块钱，只要3块钱，为什么呢？因为他时候有单，有时候没单，那你租金，那你月薪的开销，那反正3块钱，我认为足够开销就好了、嗯。是，如果万一有盈余，再分配给农民，嗯、那农民直接的收益价就是27元，嗯以后我们就是公开透明，绝对不再是哦，我们跟政府接单30块，然后我们现在外销厂收18元、嗯，绝对不会再这样子。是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它才是实质的帮助、嗯。第二点，这个主委他现在的这个在国内，他为了要使这个产销平衡，他现在有提出一个想法，就是说以后我们的香蕉就保证收购价。比如说你低于这个农友的成本价的时候，我们政府就出面全面收购。是。是 ，OK， 好，来，年货哥怎么看？感觉上，哎，盘商很嚣张，哎，明目张胆这样的去剥削农民，哎，其实我是不愿意这样讲了哈，但是可能很多的农民朋友可能不了解了哈，韩国瑜跟他的夫人李嘉芬的家族，尤其特别是他的夫人李嘉芬的家族，其实在云林跟张荣卫家族是非常密集的。那张荣卫家族长期以来在台湾是做什么的？在农产运销这一块，叶美赛、张永成现在还是北农的常务董事。那台湾以前的所谓的以前的台湾省的农会哦，这是张家系统在掌握，农产价格掌握在他们手里。对，所以这很清楚嘛，哈，所以你当然，也许有些农民朋友期待啊，韩国因为你有这一层的关系，所以你搞不好可以利用你的影响力来帮助我们农民。但这个期待我不能说他错，但是相反的，几十年来我必须强调，台湾的农产运销这种盘商剥削啦，故意压低价格，也不是韩国瑜上任才发生的，由来已久啦，这由来已久，对。几十年来就是同一群人在做嘛，那你期待这同一群人突然之间幡然悔悟说啊，我以前几十年做的都错的，我觉得那比较难了哈。那回归到对，只是说政府的角色嘛，回归到这是香蕉的问题哦。第一个有没有爆量的问题，其实很简单。现在是照刚刚吴先生拿的是大概从2月中开始，2月12开始嘛哈。你高雄市农业局，你就把去年2月12同期。香蕉产量多少？你农委局一定有数字嘛？一对比就知道今年到底是多还是少嘛？对，哦，这是第一个，农委政府可以做。第二个，终端的茶价，我讲的不是盘商收购价，我讲你就农业局，你就局长你自己就到随便到你高雄哪一间超市，或是啊最高档去买一斤香蕉，你今麦一斤香蕉偌济啊？旧年一斤偌济？因为如果爆量的话，今麦照你讲市场上香蕉应该紧缩。那、啊、如果照吴先生讲的说，今年产量没有爆量，甚至比去年还少，那现在香蕉价格不会差嘛？对，这很简单的事情，应该是在一个合理的价格上。对，这是很简单的事情，这是政府可以做的事情。好、哦，那我觉得高雄市政府农业局有没有去做？哦，这个是他们自己要好好去检讨。对，那再来讲这个长期这个盘商剥削这样的结构，因为如果照吴兄说，他收购18块，他一定有利润啊、哦。那其他盘商如果收10块，你想想看。他的收购价格是比其他10块多80%，哎，观众朋友，倍涨趴呢？对，这利润惊人。那其他盘商那不是超级暴利吗？对。好，刚刚我看到一开始我们的 VCR 里面，陈吉仲讲说减掉去年就开始查了。那我呼吁减掉单位，请法务部长，这个蔡新祥蔡部长，你就告这个应该是熊检在查了。对。熊检的检察官
有必要的时候，我觉得在不影响侦查不公开的情况之下，适度的说明案情。对，因为现在大家都很急，盘商急，农民急，我们也很急，说啊，到底如果照吴先生讲的这情况，我认为这已经不是公平会的问题，这是已经可能有触犯刑法的问题。陈其重说社会问题哦，对啊，感觉像是不是黑道？有可能有触犯刑法的问题，是是，甚至有人人身安全可能受到威胁，或是被暴力相对的情况之下，是熊检，你应该必要的适当的说明案情，让我们这个社会上所有关心这件事情的、心里至少有个底说，说哦，现在检调有在介入，而且一方面。你不要让那些盘商这么摇摆，这么恶劣嘛！哎、欸，台湾是有法律的地方、欸，哎，是。那你今天如果说这样子剥削农民，我想前几天我看到新闻说，好像是农委会讲说，大概成本以农民的成本大概是一公斤10块钱左右，我不晓得正不正确，他们讲说一公斤10块钱左右了、好，我们就假设它是10块钱，哎、欸，10块钱还是也行不了，但是人工都没得省嘞。要有利润嘛？对啊，你总要让农民有钱赚嘛，你不能说有成本就好了嘛，对不对？你农民没钱赚，你一个做北钢吗？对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哈，当然农委会、中央农委会，你有你的外销的机制哈。照刚刚吴先生描述说哈，如果有外销的品质符合我一公斤30块以上，我想那农民应该是有一些利润可以赚的哈。对，但是长期其实不是香蕉，接下来可能到夏天的时候。如果没有风灾、希望风调雨顺，那可能很多水果都盛产。那你接下来面临的是，几乎每一个月台湾都会有一样水果是盛产的、那难道我们每一个月都要面对同样的问题吗？对，当农产品价格下跌的时候，大家都说啊，政府要出来帮忙啊。但问题是，农委会当然是责无旁贷，但问题是当地的县市政府呢，特别是我们说高雄市政府的官员都说是爆量的情况之下，那就真的是让人产生质疑。来，杰明哥怎么看？我们说高雄市府跟盘商之间，哎、欸。这个关系恐怕让人打一个大问号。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是，韩国瑜下飞机之后呢，我不知道他讯息是不是正确，他马上立刻说是这个香蕉是爆量的哦。那我就要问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是，你怎么把这个数据爆量把它讲清楚呢？因为我们这样讲哦，刚才我们就是大哥就已经有说了嘛，这个我们这位韩国瑜他在北农是担任过总经理，而且担任几年啊？他担任4年。所以这4年它经过了4个冬天，那我们知道其实香蕉这东西很单纯，香蕉其实是夏天到秋天最好的这个产量，为什么它冬天其实不怎么结果？所以讲白了，其实在香蕉的市场里面有两个很大的一个产出地，一个是台中，一个是就是我们说的高山旗山。但是事实上进入到这种秋冬以后呢，台中以北的香蕉基本上是产量很低，或者品质就很差，甚至那个果粒都不够大。但是你现在在市场看到的香蕉都很漂亮，因为我们有高血压的关系，我们都要吃香蕉，所以我知道我是香蕉主要的买家。在台湾的香蕉都是那种大大长条，很漂亮的，那个基本上都是现在绝对只有高雄可以生产。那今天韩国瑜是做过北农总经理4年的，你在台北卖香蕉不是卖一天的，你怎么会在这个时候，就是我们说的所谓产业产量淡季的时候说这时候是爆量呢？对，全这而且香蕉是有一定的需求，因为香蕉有什么需求？其实很大的原因是因为它对身体是有很大的帮助。以外，其实现在是各个水果最就你没有其他，你没有什么地，你去市场大概只能买到芭乐，还有莲雾，好，那还有就是这个蜜枣，好，你其实没有像到了这个进入到就是5月之后，你的水果总量是更多的。是。所以也就是说，你在市场上你的水果选项本来就不多了。然后我太太去买一斤大概是23块钱，折合一公斤的话大概要38块。那而且你市场上你去讲一个简单的事情，你今天去市场买香蕉，除非你是去超市买，也许你还有一定买，你一定买到。你到一般的市场去，大概你到了快收市的时候，香蕉都卖完了。快要收市的时候，香蕉要卖完哦。所以你今天北农的一个总经理，你负责的是整个全台北市。的一个指标性的一个公司，然后你跟我说你以前在北农做的多好，你竟然还没有察觉结果之后你就说爆量，对，你是在袒护谁？我再问一下韩国瑜，你是在袒护谁？我们都知道，在过去这4年，我们指责你的原因就是因为后面那2年价格波动非常剧烈，只要有一些风灾就马上有剧烈的价格波动。当时就说是不是中盘山赚很多，是不是大盘赚很多，我们就这样指责啊。对，当然最后结果是警调调不出什么结果啦，因为这种事情警调怎么调得出来呢？对，那我就问一件事情，我要问你第一件事情，这些盘商是谁养的？你高雄市的农业局为什么不去清查？对，第二件事，你还没知道数量，你要讲数量，说数量爆量，你要给我们数字。如果你不知道数字，就知道数量爆量，你知道
偏袒谁？我觉得第三个最重要的事情，我甚至现在严重怀疑，你跑去各个地方去签约，最后是不是又肥到了这些中间商、贸易商了？农民最后是赚不到钱。如果旗山这件事情，你韩国瑜跟你的农业局长不把事情讲清楚，我都怀疑了。你花的公帑去马来西亚、去新加坡，你卖的数量确实可能同个通路增加两倍。对。但我要问一件事情，最后以前陈局市长就按照这个市场的公平价格卖到这个这个新加坡跟泰国跟越南，马来西亚是比较少了，主要是越南、泰国跟这个新加坡哦。过去我们就是卖这三个国家，你现在多一个马来西亚，这马来西亚能卖多少不知道，因为意向书嘛，贸易商嘛。是，那你的接口是谁？是不是你用这些中盘的贸易商去做接口？对，最后结果不是旗山的事情又复制了吗？是，最后说啊，你要卖到这个这个外国啊，所以你的品质要好啊，所以我这个量跟你需求大，那你价格再杀一点点，中间利润到谁手上？的确。当时在北农就是玩中盘大盘，不是这样吗？对，杰明哥，我简单补充一个数字，因为刚刚有个卖水果的朋友马上赖给我，他说现在他是终端的，就是最后的零售。他说现在以新北来讲，一斤大概28到30块，跟去年同期比较起来，今年还比去年贵。哪来的爆量？对，所以才会让大家质疑嘛，就是说，当韩国瑜说要帮助农民，结果呢，到底是帮助到谁？那高雄市府的角色就让人家质疑了，明明产量没有增加，为什么说爆量？还有说要帮农民找订单，结果到底是帮助了谁？帮助了盘商吗？先休息会，马上回来。高雄市长韩国瑜出访新马刚回国，那对外宣称说订了很多订单，帮农民呢找到农产的这个出口。来请教冠毅兄，这些农产品外销到底有没有帮助到农民，还是说是那些盘商啦、或通路商赚大钱呢？这个我最主要哈，我还是要特别再讲一下这个事情。我认为啦哈，今天开始那个韩国瑜电视台哈就会开始又造神了哦。这个我们这个哦，韩国瑜市长是民族的救星啦，跟蒋公一样是伟人啦。他一回来价格就涨了。对啊，一回来价格就涨了，你看多么强啊！哇，一回来订单就带了香蕉200多万，哇，这个不得了啊！全国的香蕉市场，因为他这个哇精神感召，所以价格全面往上涨。那突然那个香蕉就从爆量变这个哦锐减，哇，这太神！哇，200多万的这个金额就可以把全台湾的市场价格拉抬上来。小弟就是一个小小盘商，我光是两个礼拜，我的收购金额就是279540元。你比韩国瑜多、欸哦，我比他多了。你应该做。可是我就是默默的无名的小盘商而已嘛。我们从来小盘商比对啊，我们从来也没有在渲染说哦，我们帮助农民什么，我们都是讲哦还好有我们农民种植给我们哦，让我们有好的生活，我们要感谢他。哦啊！结果我们韩市长哇神啦、啊、天啦、啊、疯啦、啊，17.5块哦！我们是那个收购价，因为现在这个是这个日期是，我看一下哈，是27号，我们现在已经是今天3月1号，3月1号了，是周历的，对，21，那个28号我们就已经收购18了，所以他昨天还讲说哦要17.5块，哇好棒哦，价格拉好高哦。事实上哈、哦，有些时候，观众他真的不知道说哦，那个金额到底有多少，那个比例原则到底有多少？他们听到2亿元、200多万，哇，水果可以卖200多万，疯了！怎么这么强？我们韩市长、哇，偶像太棒了，我们一定要支持你哦，只有你可以带给我们幸福。结果今年确实是有史以来春交跌了最惨的一次，蕉农收益最惨的一次，就是韩国瑜你在担任市长。所以为什么我们不能就是摸着良心讲真话了？你说你确实在这个联合垄断发生期间，那去年今年的产量确实比去年减少5成，你这些话你都不讲，你就硬要讲过剩，我不知道你到底是什么心态。这是最大的问题嘛？对，那你说你去马来西亚，不好意思，小弟刚好住过马来西亚，小弟也会讲一点马来话。马来西亚根本就没有那种意愿买我们台湾的水果。第一，他们的水果价格非常非常便宜。第二，因为我们外销哈，你们包括枣子哦，或者是芭乐，他们都是要比较熟度不是太成熟的时候就要赶快采下来，所以它的口感没有像我们在台湾，就好比我们在马来西亚吃榴莲，哇，超棒，那榴莲超好吃哦，你还会口齿留香。可是如果我们吃到台湾呢，他们进口过来榴莲，那个味道完全不一样哦。所以事实上，
他们跟我们买的水果的那个意愿非常非常低，所以你只能签意向书嘛，又不是绝对跟我们采购。对，那就算是意向书，我觉得也好啦，只是说你动用了这么多媒体，然后全国那个韩国瑜电视台哦，全国这样子哦，造神，持续造神，二十四小时造神，你好棒哦，你真的太厉害了。如果你可以当市长，那我应该可以当世界之神啊。对，不关于说，我们当然就说，因为韩国瑜去帮忙农民争取订单，这个是应该的嘛，对不对？我们应该给他掌声。但问题就在于，就是说农民有没有赚到钱，还是说这当中还是盘商跟一些通路商是赚最多？毕竟你们的收购价格被压这么低。事实上我觉得我要这么讲啊，全国的百姓、全国的观众才是农民最主要的直接帮助者。但是这些人默默在帮助，从来没有人觉得他自己很伟大。很多人默默的在做事情，默默的为了农民的权益在争取，从来也没有人说哦，想要因为这样沾什么光，然后想要因为这样子觉得自己了不起。那事实上，真正辛苦的、了不起的是农民。可是你呢，干了什么事？你干了有史以来当市长期间春交价格有史以来最低，你还沾沾自喜哇！你要一天到很辛苦帮农民拼订单，然后辛苦的不得了啊！结果呢？结果呢？利润谁赚走？盘商赚走。是。那你当时说你要杜绝这个剥削，结果呢？你一天到晚在跟农民斤斤计较，他们一点点那个成本利润少了，可怜成本利润。我们最近那个群组哈，我们就有这个农民，就每个人都看得快吐血。我现在就不要讲哪一家了，一公斤的香蕉，一公斤多的香蕉，那个卖场哈，一台斤多了，那个卖场卖九十五元了，95元，然后都有图有真相，有图有真相。那有比较有良心的这个卖场呢，它是600公克45元了。它的香蕉是像西瓜这么大吗？哦，没有。45元了，结果你产地价格你压到10块钱，你还在爆量爆什么东西啊？爆什么东西？事实上就没有嘛，太可恶到了一个极点，恶劣到一个极点嘛。如果说比较缓和的说法，他应该说，他赶快来帮农民解决问题，而不是反而是感觉上是站在盘商那边，说是爆量关系，因为是踩着你们的血汗。我讲一句最简单的了哈，就是我去年哈发生那个被围殴事件，我的这个好兄弟啊儿时玩伴，他看到哦快10个人拿个棍棒殴打我，他没有跑，他帮忙拉那些人，换他被打。他被打的手快断掉，手肿得跟面包一样，米菇赶快一兜在头卡。我看到他躺在地上，我倒在地上看到他，我赶快冲回人群里面，双手张开护着他。是，你韩市长，你不是苦民所苦吗？你不是非常照顾农民吗？当农民被这些盘商、被这些黑道剥削的时候，你为什么不讲讲话？你就是不讲话，你就是不讲话，还硬配合盘商说是因为产地爆量。真的是我真的是罪人了、啊，才会支持你、啊，才会支持你。但是我跟你讲，你绝对是下神坛最快的政治人物。如果你再这样子一意孤行，国民党会因为你，绝对会成为2020开始以后最大的受灾户。关兄，你会不会担心这个安危的问题？毕竟你去年被打。我就之前讲一个故事嘛，因为我大概在20出头岁的时候，我有在那个迪化街中医诊所上班。那因为那时候在中医诊所上班，我就听到那个患者跟我们中医师的对话，他说啊，先生啊，你看我这病应该也好。我们中医师跟他讲说，会啊，当然会好啊，会啊，也好啊。伊讲啊，先生，你看我该断筋。我们中医师就回答他说，啊，我就未断筋啊，你免哪断筋？啊，这世界也无人会断筋啊，只不过是看咱比赛看有无啥物人拖较久尔。啊，你若保养较好，你就拖较久啊。是。哦，啊，后来我就问这个问题，跟我们中医师在问这个问题，他说啊，人就一定会死，我才知道说哦，原来人一定会死哦。啊，既然一定会死，那有什么好怕？啊，你怕也是会死啊。哦，只是早晚的事情。对，怕也没有用啦。也没有用啊，你倒不如做一点有意义、有价值的事情。是，的确哈，为农民哦能够这个争取合理的一个价格哦，才能够活得下去。来，志哲。这个我们看到关义兄已经这个明确的这个指控，高雄市府现在的角色，让人觉得玩味很奇怪，怎么会说是爆量呢？农民都跟你说没有过剩，那为什么这样讲？感觉上是站在盘商那边吗？对，我想哈，关义兄很勇敢啦，我真的很佩服啦哈，因为这个蕉农哦，坦白讲，做农民哦，本来他的这个获利什么哈，就是不容易了哈。不像陈吉仲过去讲的什么农民一年年收入有150万，这绝对不是一般的这个农民都很辛苦。好，那韩国瑜呢？这一次针对这件事情，就这个相较收购价偏低哈，他的回应。但第一个，刚刚我们讲的就是说到底是爆量哦，还是这个产量过剩？
我觉得这个应会有一个明确的数字嘛，因为这个不是个人感受的问题。有人说比去年少了近五成。对，所以我觉得数字拿出来哦，假设它没有比去年多，那当然就是失言了。哦，那假设数字哎、欸、是比去年高，那当然就有所谓它的爆量，那不是失言的问题哦。我就以韩国瑜做比较就好了啦。我在去年我就承诺我们的蛟龙，我说我保证一定让你们赚钱。去年我的年均价跟他们收购是23块，别点一就不要算了，23块，我有没有保证他们获利？可是我们韩市长呢，他保证要让我们发大财，结果是跌到不能再跌，可怜到不能再可怜。嗯，心痛都不能再听心痛，他居然不帮忙讲讲话，他还是人吗？关英雄，你想想看，韩市长为什么不帮你们？他有没有什么道理不帮你们？他的过去的选会当上高雄市长选票，不就来自于很多来自于这些农渔民的支持吗？他不帮我们理由很简单，因为他就认为我们都是智障、没有智慧的百姓，所以他们讲什么媒体造成什么，我们就听什么，我们就盲目的支持他。他错了，关英雄，你生气我可以理解，我当然生气啊。是，我说我说我可以理解嘛，但是是不是是？就说事实是不是跟你讲的一样？我只是希望韩国瑜市长他可以廉价的帮忙讲讲话，他都做不到。无啦，韩国瑜没有啊。我刚刚查了一下，韩国瑜有讲了几点。第一点，他说呢，他会优先来推销香蕉。第二点，他有会向公平会反映。对，我要优先啊！只要优先推销香蕉，优先这件事情，你们而且高雄市农业局第一天他们抗争的时候说他们不介入，哎。这是一个对，这是当过一个北农市长的格局吗？他是北农总经理，不用推销，市场有机制。香蕉这个东西让农民根本血本接近血本无，你不能介入。罗罗一盘550，你可以介入，我就不相信你这么伟大。有，我还没讲完嘛。第三点，他有请农业局出来调查这件事情。嗯，那当然，未来是不是刚刚讨论到是不是有这个刑法的问题？就官方说法嘛，农业局副局长他们专委，每个人我都熟得要命。我们每天在讲电话，产地价格多少钱，他们不知道。现在状况产量比去年少，他们不知道。每天在讨论为什么这样子，联合垄断，他们就早就知道了嘛。文雄，啊，睁眼说瞎话。文雄，你的愤怒我可以理解啦，但我希望你多一点时间给韩国瑜来处理这个事情啦。哦，至于这个事情也刚发生。哦，我这个是看起来是，我不是让他飞天转地，我没有这样子要求。我那时候抗议的第一天，媒体访问我的时候，我还跟媒体讲，我说只要韩国瑜市长能够真心切意的感受到人民的痛苦，就算他没有办法打击下面联合垄断，起码他要讲讲话，因为他是现在全国最闪耀的政治明星，他有高人气，他有网络声量，只要他帮忙讲讲话就有贺主作用，他就是不要。对他不光是讲话，他恐怕在他没有必要嘛，我刚刚就是没有啊，他也请农业局来，就是没有啊，他到昨天还在讲香蕉的产量过剩。我请教你啊，这个事情会是只有地方政府的责任而已吗？当然不是啊，是昨天我也炮轰这个陈吉仲啊，是昨天疫情我都一直炮轰他啊，直到他到了现场跟农民座谈，提出确实的解决办法。他说农委会现在开始要有一个保护机制，只要不合理的价格让农民赔钱的香蕉价格，农委会国家一定会想尽办法来全面收购，不让农民惨赔，这样没有、okay. 没有实际的政策吗？关于兄的希望就是说，至少最基本的韩国瑜能够帮忙讲讲话，但问题是第一点，他说要帮这个农民推销香蕉，刚刚子杰说了第一步骤，来这个昆城怎么看？我们说这第一步骤帮农民推销香蕉，这是一个。我们说是一个实的做法还是一个虚的做法？我想第一个步骤就错了啦。好，第一个步骤应该去查说这个盘商到底有没有剥削嘛。好，因为其实这个关云兄他来自第一线这个旗山的蕉农的这个盘商，他知道说现在第一个价格偏低，第二个产量绝对比去年还要少，所以没有产量爆量或是过剩的问题。那现在这个韩国瑜，其实这个问题也不是韩国瑜去出访这段时间发生的，其实他出国前就已经发生了嘛。如果从这个关英雄他的这个资料来看的话，二月初就已经开始有这件事情了嘛。那所以韩国瑜理所当然，他的主要的票源就是来自于农民跟渔民，而且他不是一个普通的市长，他是当过北农总经理4年多的市长，他强调他应该知道，他知道这一个这个盘商的价格。那他也知道说盘商为什么会把价格压低，其实他都清楚嘛。如果说在座的一般的人或许还没有像韩国瑜这么清楚，但是他绝对完完全全的清楚。所以他的第一步不是说我来优先来推销香蕉，因为你优先推销香蕉还是没有解决刚刚大家的疑问嘛，那个价格还是很低啊。第一个价格低，第二个谁获利？对，谁获利的这个？如果你去外销，好，或者说你去推销，但是获利的还是盘商的话，还是没有解决第一线农民的问题嘛。对，所以第一个问题应该是要解决为什么这个盘商会剥削的问题。是，
观音兄它的价格每公斤可以拉到18块，比韩国瑜的17.5块还要高。那我觉得韩国瑜，如果你要叫你的朋友买的话，至少要超过观音兄的18块嘛。好，第二个你要好好的去了解，不是说你把它推给中央，但我认为中央也有很重要的责任，所以陈吉仲他有下去，那观音兄也觉得说至少他有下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现在没有所谓10块，这个价格已经高到大概14块以上了，那所以陈吉仲下去是有帮助的。那我也希望说陈吉仲多下去中南部，对，这个问题去年民进党会败，农业县会败，其实就是农委会占了很大的一个责任，对，这是农委会要负责。第二个，那这个韩国瑜，你这么多的农渔民支持你，连关于兄之前这一票都投给你的，但是你现在他只是一个很卑微的要求，希望你听听他们的话，希望你帮他们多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你回来第一句话说产量过剩，第二句话说请公平会去调查，第三句话说我优先来推销，我觉得这个都没有碰触到问题的核心吧？问题核心其实他都知道啊，他怎么会不知道？那所以仲江刚才讲说，是不是他是属于这个盘商的共犯结构？我们打个问号。那谁要去查？我认为公平会去查，检调去查。好，那陈吉仲你也不能说去年吴先生他被打了，去年6月到现在，这个盘商剥削问题还是存在，那我认为检调要去查啊，是怎么从去年的事情到现在，对，还是没有处理嘛？我觉得检调你也要去查，那这是不当连接啦，不是，所以不当连接。我说你说现在现在这个问题，你要说盘商跟韩国有什么关系？那盘商有没有跟农委会有关系？所以我说跟公平会有没有关系？我说我打个问号嘛，这样的不当连接哈，我觉得不必要了，因为大家对于韩国瑜经理期待很高，希望他解决问题，可以理解，但是我不知道哪里没有办法接受，他有这个能力来解决这个问题，他绝对有这个能力来解决。给他点时间啦，他是刚回来嘛。对，的确，当然就问题时间就给他太多了嘛。对，问题很简单，我们已经点出来的。那关键就在于农民是被剥削，那为什么没有办法解决呢？到底背后的考量是什么？休息会，马上回来。高雄香蕉价格崩跌，引发蕉农的怒吼。那刚刚自救会发起人这个吴冠毅已经说了，希望韩国瑜能够帮帮忙。没有想到这个韩国瑜竟然说这个产量还是过剩。来，民友怎么样看？为什么韩国瑜会有这样的反应呢？我觉得是这样，今天网络这个讯息出来之后，尤其是韩国瑜讲完话，网络最有名的就是说市长该做正事喽。有的是说市长该醒醒喽。市长正事很重要，农民的权益很重要，三三造势造成韩国瑜旋风。对，当时在旗山的时候，我还特别在本节目讲旗山香蕉的故事，因为当时也爆发产量过剩的一些问题，然后延续下来旗山人对于民进党政府的不满。当时他造势的时候说，最底层的农民直接获利，要把货出去钱进来，对，要让最底层的农民直接获利。结果不要说他没准备好，时间不够了，尝试性判断都可以知道说金州什么时阵什么时阵来生产上多好。但是目前看起来，韩市长你当过4年的北农总经理，当年斗吴英岭的时候，到最后那个节骨眼都是说收购价的问题，结果呢？你现在自己当上市长，第一时间，我真的很气愤，因为当时在讨论的时候，在想说，那为什么农业局不介入呢？那韩市长为什么执意要出访呢？那去到外国之后，如果他不拿出数据说，哦，原来我一个小小的中盘商，我收购价都可以200多万，对，韩国瑜他现在在其他台是在造神吗？200多万的订单，那个媒体置入做到2000多万的感觉。结果他只执着于陈吉仲说的那句话，既有通在 keep put， 对、啊，气到了，气得要命。所以我一直很不懂說，说他当然到新加坡去签超市，我个人认同，因为你本来当一个市长去拓展外交，就像陈菊说，你看我去当中嘛是签偌济，我这即摆韩市长去，搁算签3200万，我拢甲拍破啊。OK 啊，对。但是问题是啥？问题是农民吃得到吗？过去去年注意看一个新闻，香蕉过剩之后凤梨过剩，现在也传出芭乐过剩，现在又传出高丽菜过剩，所以高丽菜农委会保证最低价是6块钱。我要问一下，我们过去在说分区植种、分区域植种的政策，如果依仗来看的话，
只要中盘商赛，农委会的政策都不行。我就直接讲啦，因为你看这一次产量没过剩，只有在南部生产香蕉。对，中盘商一介入就叫过剩，所以我收购价就压低。哎、欸，那感觉上好像有人在操控哎、欸。没错，好，一个一个都要爆出来。过去不知道八连党演的超像还是怎么样，要进入当到中盘商都不简单了、啊。明是上一部连续剧的时候，你看后面他要加入中盘商的那个市场，哎、欸，前面里面演的也蛮火的、啊， 一定有一些黑道，一定有一个些什么人，地方势力，以完了喝你威啊喝，跟他盖肉看人看看这会，所以今嘛，卖讲我讲了，学者专家都讲，一个农业品销售的组织一定要台面化，嗯、而且一定要健全。然后生产销售机构一定要健全，农、委会要全盘掌控，然后跟合作社，合作社是啥？农民开始联合起来合作社，来谈说到底收购价格是多少，而不是在赖群组我盘商说多少，我十四加零的垄断，说八块就八块，十块就十块，应该是跟农民有直接的对价关系，谈好共同收购价格，这讲很久了，对，道理很简单。可是台湾做了五十几年，为什么没有办法每次的这种所谓的农产价格这个崩跌，欸、感觉上、欸、都是有这个、有人在操控。那问题是我们的政府单位到底做了些什么？来，年晃哥，感觉上这是横跨蓝绿政府都会发生的事情呢、欸。其实那为什么这么久没办法解决？其实仲江，你刚刚问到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哦、我们常常在强调说啊，谁谁谁把台湾的农产品外销多少、哦、不管是中央农委或者地方的县市首长，这都是好事。农产品外销越多，表示我们农民的通路越多嘛。重点是仲江你刚刚问的，那农民有没有赚到钱？对，以香蕉为例，刚刚这个冠英兄讲的，还有陈吉仲去保证，只要你们能够种到符合外销品质的，我想应该是比较高品质的，我农委会保证我一公斤三十块跟你收。好、那是因为农委会保证。那假设今天陈吉仲没有讲这个事，那我们但是我们至少有一个概念，就是外销的香蕉。它的价值一公斤至少是三十块以上，因为盘商还要再赚一点点嘛，对不对？可是如果盘商还是用十块钱跟农民收，对，然后他一公斤要卖出去可能超过三十，搞不好卖到四十哦，因为他还有一些成本嘛，对不对？对，好，假设四十好了，他一公斤是赚三十块，啊，结果农民是血本无归，对，剥削农民。那请问你这样子，就算每年外销两千亿美金好了，对农民有帮助吗？一点帮助都没有。对，农民是做咖啡戏哦。就后背，就后背啊！奇怪，安奈拢无趁钱，因为都被盘商赚走。对，的确。那这个盘商结构，我必须要讲，台湾几十年来，那这些结构长期跟国民党关系比较好。